我们一起来学习这支舞蹈，总共有4个8拍。好，首先看我们前奏有4拍的动作怎么做。首先呢，看我们的脚啊，右脚往后退，对，然后左脚脚尖立起来，然后呢膝盖弯曲，好，退左脚，然后并右脚，然后蹲下去，对，好，看我们的手2、5、6、7、8。首先双手手掌打开，身体朝右侧一点点啊，好，然后6的时候退左脚，然后手抱住自己，右上左下，好，然后7打开，同时右脚并左脚，然后8的时候。打下去，对，打下去的时候手可以直接垂下去啊，贴着身体。好，然后1、2、3就接后面的拍子了啊。好，来前奏再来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5、6、7、8，对，头低下去啊。好，然后继续往后啊，1、2、3，起来的时候撅屁股起来啊，屁股撅起来，1塌腰撅屁股，然后手顺着身体往上摸，1、2、3。搭4的时候腿打开，右左，对，同时开收啊，胸是开收，顶胸收胸，对，然后右脚左脚，对，好，来连起来啊，1、2、3搭4，对，好，搭4，然后5、6的时候5、6，这里给一个塌腰，也就是我们的胯这里要顶一下，做一个反 wave 啊，5。手顺着往下摸啊，5、6、7，对，这里有一个甩头啊，7甩头，8往后延伸，对，好，来连起来做一次啊，7走，1、2、3搭4、5、6、7、8延伸，对，好，然后第2个8拍，2。左手打过去啊，然后顶胯，坐胯，胯往后顶，然后顶胸啊。右手放在这儿就可以了啊。2、2、3，对，身体是先看身体啊，坐胯，顶胸，坐胯，对，做3个就可以了。坐起坐，对，数拍子是1、2、3，每一下都要顶胸啊，撅胯顶胸，顶胸。再撅胯顶胸啊，3步，1、2、3，第4拍的时候，嘿，把左脚收过来啊，左脚收过来，然后这个时候是右肩对着镜子啊，右肩对着镜子。好，4、5、6的时候呢，5、6的时候往后退也可以，原地走也可以，弯右脚，弯左脚，来看右左，对，右膝盖弯，左膝盖弯，然后双手摸，对，交叉，5、6往下，脖子往下顺打开，对，那就是5、6，再来一次，右膝盖，左膝盖，好，然后往下顺，7左脚后撤，8转一圈，对的，好，来，在第2个8拍再来一次啊，7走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3个8拍的时候，左脚往前点地绕胯啊，左胯往后绕，对，来前后绕一圈啊。然后第1个呢是双手握拳，空心拳打开，1、2，这里注意把胯绕大一点，绕大一点点啊，脚尖立起来，1、2，好，然后第2个绕胯，3、4，摸头。从左手从后往前摸一个头啊，跟我们绕胯一起，3、4，对，右手不动就可以了。好，再来一次，3、2、3、4，对，好，然后又是退左脚，5、6，双手摸，从脖子这儿往下摸，5、6啊，然后做一个 wave 啊，5、6，好。7、8的时候，左脚迈开，对，左脚踩下去，双膝盖弯啊，然后身体朝正面。这时候我们做一个胸的 rolling 啊，做一个胸的转，左后右前，左后右前，对，注意这个方向啊，双手握空心拳在旁边定住，绕一个胸，对，然后8的时候收右脚，然后又去摸你的脖子，对，往下顺啊。好的，来这个8拍再来一次啊，第3个8拍，绕胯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
对，好，然后第4个八拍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右手右脚往前走啊，右手握拳打过去，往后打，然后上右脚，1、2、3搭4，3搭4的时候呢，快速跳开，上右脚，嘿，跳开蹲马步啊，来看一次，1、2、3打4，对，配合手，1、2、3搭4， 3搭4，可以的话，你可以做 wave 拍头肩膝盖，头肩膝盖啊，也可以不加 wave， 直接是头肩膝盖，拍膝盖的时候蹲下去啊，也可以加 wave， 咚咚大，对，好，来再来一次啊，5、6、7走，4、2、3搭4，对，好，5、6的时候，5、6，先往左边，重心踩在左脚，5，对，然后双手交叉，抓一个，然后啪做右胯打下去，5、6、5、6。好，然后7、8的时候收脚，收左脚，7，双手收交叉啊，7打8， 8的时候手往前点一个，然后右脚轻轻的点一下，8弹起来，对，好，5、6、7、8再来一次啊，5、6、7交叉，7打8，对，注意左脚啊，哒哒哒哒哒，收回来以后赶紧踩下去，然后点右脚，手脚同时蹦一起点。好的，来，我们把这4个八拍从头到尾顺一次啊，准备，5、6、7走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打4， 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搭4， 5、6、7、8。好，我们和音乐练习一下吧。跟着音乐练习吧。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搭4， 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搭4， 5、6、7、8。